我的心微微地颤抖，仿佛在担心什么。如果你走出我生命中，我将无法接受。是你走进我说不的音符里，一切旋律因此改变。但为何你又再度做选择，叫我不知该如何？我不知道，我不明了，我在你心里有多重要。我不知道，我不明了，失去你，我是否会过得好？我的心微微地颤抖，仿佛在担心什么。如果你走出我生命中，我将无法接受。或许我不该介入